店啊，就是说冰箱放在这边，哇塞，走到出来就都有。你好聪明哦，这样冰哦。对呀、啊，酷哎、欸。带出门就好。不是要喝果粒吗？怎么样？它冰冻之后果粒就不见了吗？上天没有就没有，还蛮快就融化了。哦，好啊。干嘛看一下美香？哎、欸，老师的书有说冰箱是财库。代表他们过得，所以他放在这个位置是 OK 的吗？真的，食物真的好多、哦，过得还蛮好的，很好，财富丰隆。而且至少他的那个冰箱我给他藏起来，对，他藏的还蛮不错的，而且这边还有三升海味吧。但他冰箱呢？你看哦，他对到这个房间的门，对，其实冰箱对房间门呢，会很容易造成那一间房间的人呢。特别的爱吃，那间是谁？储藏室还好。哦，好多间。其实呢，冰箱如果对房间门的话，其实我们刚刚讲嘛，如果说你开门见山呢，也是一种好逸恶劳的一个动作，哦，还有习惯。那开门见冰箱的话呢，就开门见财库，就只想要吃，所以无形当中它的消化系统啊，还有它自己的那个体型，也会日益的变大。对。那还好，它是对着那个储藏室，真的这样没问题。那这个厨房哈，刚刚看你这个脸整个冲下去，而且我很少用这种门的颜色，是你自己偏爱的颜色。对，我就是喜欢粉红色，然后来的时候我就把门都擦起来。老师这样会有影响吗？其实影响蛮大的，因为书房本身就是五行属火嘛，火气已经很大了。然后用这个粉红色的门呢，如果粉红色或红色，代表说呢它是开火门，这个火气会更重。一进来呢，在这个家里面呢，火气特别大，而且会想要吵架。那重点就是呢，他自己本身的妇科一定会受到影响，因为火太旺了嘛，然后水火。好准，好好啊，所以会，我就觉得莫名的火气会很大，真的，没什么事情就会想发火，然后整个就心情就很烦躁这样子，真的会，就是不会针对人，有时候看东西，对，东西看了也会不顺眼，怎样，就是也不知道怎么讲，因为怪，对，是那个莫名火。那你这样讲起来，厨房是要用什么颜色比较好搭？难怪，你看一下，那整个是一系列的、啊。哦，你看看，我知道他为什么会太抓了。米酒粉红的，粉红的，然后这个也红的，这个也粉红的，红色锅子都红的。而且呢，它这个火气大太大，原因是因为没办法泄出去。为什么？因为一般厨房都会有后门或后阳台。它有窗户哎，没看到吗？窗户对，但是要有门才可以，因为我们要有人的出口。那我们人不可能从窗户出去嘛，所以一个厨房如果没有后门可以进出的话呢，火气已经比一般的厨房还要大了。对，啊，里面有后阳台，那怎么办？没有办法化解。没办法化解，其实没办法化解的话，我们在这一面的墙壁呢，我们可以放一扇的假窗贴，有远景的窗贴图，然后呢，在炉灶上面呢，可以放一对铜麒麟，化解这个火煞。OK， 好，那他现在要出来油漆盖掉，对，因为他是自己漆的，他可以对啊，再把它漆回来，白色也可以啊，黄色也可以，就不要再黄色的色系就对，而且像他命格本身如果火又太旺的话，太急躁了，对啊，然后又放一些虚情假意的假话。所以我觉得很多东西呢，都是有一点火气太旺，而且呢又放这样的东西呢，会让你呢造成小人的问题、健康的问题。那造成健康问题呢，除了这个厨房之外呢，从这个厨房的门上面呢有个梁，对，那这个梁呢，其实它是可能灌到这个厨房里面，可是它已经把它包起来了，对，还好它包起来了。可是其实一般的一个包的方式呢，很多人说这种穿心梁啊，要如何把它化解呢？最重要的化解方式就是说，除了用天花板把它包起来之外呢，在还没包之前，那个梁上面呢，我们可以定一对的那个铜麒麟，或者是呢贴一些，例如说招财的咒轮啊等等的，把它按上去，这样子呢才可以更有效的化解这个梁煞。可以啊，因为它这个可以打开，打开它还是可以放进去，然后再把它按进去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个梁呢，无形当中还是有一些影响力。对，所以刚刚你还好吗？因为你得哭了，被你哭了，我有，你不是讲这个伤美吗？真你真好哎你。好啦，你那边是看外面啊？不是，因为我觉得它这个其实还蛮吵的，对。很吵之外呢，我觉得它是有蹊跷，它好像疑似有反风水。对，我一直听到那个像货柜的声音，对对，听听看。所以每天都会这样吗？对，而且半夜也是。半夜也在像货柜。对啊，而且都很吵，都蛮大声的。对，这应该是生煞吧？而且这是要阴煞，就是说这会造成长久居住的话呢，脑神经就会衰弱。对，而且我睡觉一定要塞两个这个卫生纸。
我才把它塞满，我觉得很方便，塞了就丢。省钱啊，对，塞明天就丢掉了。方便，它外面还有外煞吗？对，它外煞来讲的话呢，就是一个反攻水。因为我们刚刚讲那个废弃的一个屋角呢，那个形状刚好是一个剪刀的入口。那那个剪刀入口刚好是用成一个 U 字形的，那个反攻水呢，刚好就对到它的厨房跟它的客厅，所以呢，厨房对的问题呢是更大的，所以你的妇科啊，常常就会有一些问题。虽然红色厨房可以火火相生，但火气太旺可是会影响情绪和健康的哦。如果你本来就是一个脾气差的人，那么就不建议在厨房使用大量红色系。要是没有预算装潢的话，可以在墙上贴窗贴，并且在炉灶上方摆铜麒麟，以压制火气哦。